同学们好，本堂课学习二七脚，接上式击地锤。好，动作一，松左胯，身法微向左转，同时左手逆缠下沉，右手顺缠螺旋下弧线与左手形成相合。好，二，蹬左腿，当走后弧，重心右移，两手双逆缠对拉打开，同时合左胯，扣左脚脚尖。好，三，蹬右腿，当走螺旋，重心移到左腿，顺势扫右脚收。好，重心右移，左手顺缠，右手放松下沉，左拳在上，右拳在下，蓄力放松，合于左腿，轻收右脚。好，动作四，重心右移，身体向下压沉，同时松右胯，领左脚，左拳前砸，右拳后撩。好，做回环轮臂，跳步拍脚，左手合于左胯间上侧，右手合于右膝上方，放松按掌下沉。好，反方向看一下。击地锤变二七脚。一，螺旋放松，两手相合。二，当走后弧，重心右移，下压上提，合胯扣脚。好，三，螺旋领手，立圆收步，重心右移，扣合左脚，坐胯后沉，收脚蓄力。好，领手提膝，跳步螺旋，放松下沉，按掌相合。这是二七脚的正面背面动作。那么同学们，二七脚的这个动作呢，可以说是为难到了很多练习老架一路的老师了。首先第一个就是咱们常问的几个问题，我们今天在本堂课帮大家解决。跳不起来怎么办？打不到脚怎么办？包括跳起来以后落地站不稳，落地很重怎么办？这是我们常遇到的三个问题。大家总是会围绕这三个问题去考虑我腿怎么回事，或者是我腿上肌肉跳不跳得起来。很少有同学去通过螺旋和缠丝的这个角度来去判断是不是因为自己的旋转的弧线和螺旋的方法没有做好，从而把所有的问题都归功在自己腿部力量的上面。大家应该也都听过，老架一路多以松沉为主。那么你既然都用松沉了，那螺旋的变化肯定不是你用将力着力能解决的。所以来，我们先从前面几个重点细节看一下。首先第一，击地锤转二七脚时，左胯的螺旋放松，身体会带动中线微向左转，所以右手的动作细节随右拳顺缠下合的过程当中，右肩有一个放松让肩的过程，一定要注意不要直接画立圆相合。通过松左胯，右肩有一个放松下让的过程，好像有人在推咱们肩膀一样，肩膀让给他，不要了。左拳随身法左转相合的过程里面呢，左手也是一个螺旋放松下沉的过程。这个时候右手随身法左转，放松下沉，左手随身法左转，领腕下沉，就形成了双逆缠螺旋相合的身法，也是一种蓄力。蓄到左胯以后，重心大部分七分在左腿，所以结合好以后，蹬左腿当走后弧，重心右移，移重心的时候，两手顺逆缠对拉，重心来到右侧以后，不要忘了合胯扣脚，因为我们是为了在这个过程当中回身打右肘。把左脚合住，可以能更好的让我们把右手手肘的劲儿和左脚脚后跟的劲儿形成一个相合。这样子你回身打右肘才是比较稳的劲儿。这是前两个小细节。那么其次，我们注意看转身的几个动作，从背后观察，我们下栽拳螺旋相合以后，移重心合胯扣脚，注意看身法的变化。这个时候我们的后腿，就是咱们的右脚和左脚，两脚脚尖形成了一个微微的两个小内八字。一旦
成内八字的两脚脚尖合扣，那么蹬哪条重心腿，身法就会向哪边做螺旋。所以这个过程里面，很多老师抡臂转身转不过来，就是因为没有蹬右腿。所以我们借势，蹬右腿，身法就会产生一个以右腿来立起于地的螺旋身法。那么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注意，蹬右腿的过程里面容易犯一个错误，就是大家一蹬地往上起，整个身体站起来，螺旋会变慢，身体会向上升形成这种身体的大幅度的起伏。所以我们在蹬右腿的时候，注意看当胯平行螺旋，平行螺旋，这样我们的身体就不会往上起。所以大家在蹬地的时候，一定要让劲力从你的右脚脚后跟螺旋蹬出，而不是从你的右脚前脚掌这个地方需要注意。所以当我们蹬过来之后，身法一螺旋，两手会随着身法的中线转动，领着两手顺势去打一个圆。这个圆在打出来的时候非常清晰，左手就是一个向上冲拳，右手就是向下砸拳。为啥？因为咱们不管做延手拱拳、转身闪通背，这些动作是不是都是说手往上弧线走，身法就是在往右转，他找到了一种非常放松的抡臂转身的感觉。有很多老师对于这个地方就是吹毛求疵，导致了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刻意的向上撩拳，刻意的向下沉拳，反而丢失了螺旋当中的那种松柔劲儿所以这就需要大家去注意。那么当我们螺旋松沉到位以后，重心是不是从右腿转换到左腿了，对吧？好，顺势一松右胯，扣左脚脚尖，收右脚回正。这个时候它有一个身体的转换。有很多老师说，老师我能不能一步到位，就是直接靠左脚脚后跟为轴可不可以？可以。但是这种情况呢，还尽量是需要大家从那个步伐转换当中，每一个细节都给它先做好，然后再玩这种比较熟练的这种特色动作。所以大家需要稳一稳那么从这个方向看，我们的脚是怎么扣过来的呢？重心右脚合左胯，螺旋收右脚，重心右移扣左脚，然后好，重心再左移后坐下沉。它是一个这样的顺序和规律。我们通过重心转化来转换自己的髋胯关节，让脚尖内扣或者是旋转坐沉下来就可以了。当我们做到这儿之后，我们紧接着就遇到一个新问题了，就是大家老是说跳不起来的事。首先第一，二起脚它并不是要靠你的身体通过蛮力蹬地来去跳跃。你看现在很多同学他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他有的是需要把右脚往前垫一步再起腿才能跳出去，对不对？就是说非得需要有一个劲儿借着，然后让你蹬腿往上去领身，实际上不需要。我们去想想二起脚的身法当中，我们往下压身子，其实也就在这一下，把重心好蓄力合到右腿领左膝，然后跳步上起。我们不管再怎么松沉，你想跳起来，大家用的方法基本上都是靠右腿一个腿的劲儿，是不是？那同学们想一下，我们如果能在这个时候把身法的螺旋也通过这个时候让它去带咱们的右腿往上去撩，往上去起，那么我们跳的是不是就轻松了？你看比如说我们重心往下一沉以后，好，重心下沉的同时逢转必沉，对不对？所以重心来到右腿，右胯一松合，身法肯定会微向右转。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再去看看我们的两手它这个细节很多。当我们重心压到前腿的时候，我做一个大家经常出现的错误，好，一起左腿，好，压左手撩右手，让自己的两手呢一高一低，再进行一个上下的拨按掌。老师们想想，我本来想要往上蹦，但是你的左手却要往下压，你想做一个非常流畅非常舒服的这种螺旋的领力圆，反而通过你的手给你压的起不来。大家都知道力学的原理，
你想往上，同时手臂和身体都往上，才能更好的产生向上的力。那我们如果没有办法去产生那样的情况，那怎么办？我可不可以通过螺旋？哎，重心压到右腿，我还是这样的一个预备式，我重心右移，左手前撩，右手上领，然后当我把左腿抬起来的时候，我的右手往上，左手往下，身体是不是会带着这个螺旋，带着两手在空中画力圆？是不是？空中画力圆的时候，我们身法是不是就有了一个由右向左的拧转？那如果这个时候力能达到咱们的丹田上，哎，起左腿，好，画力圆，身法左拧转，跳，你会发现身体的落地很轻，脚的上起也很轻，并且两手的力圆画出来之后，显得身法特别中正完整，哎，整个身体是非常圆润的。你看，再起，跳，哎，所有的力都是在非常顺畅的进行一个身体的由左向右的螺旋转化，而不是像我们以前一样跳不起来，还硬往上压，然后导致了落地也重，弯腰趴身子还拍不到脚。这个时候大家是不是就能明显的发现了，其实我们的主要问题不是出在了你的腿部力量是多少，而是出现在了我们用了一个太极拳经常会犯的错误，我用稍节力来催动我的中节力，这完全是一个相反的。我们如果能用中节的力，你看重心往下一沉，松右胯的时候重心往右腿沉了，身体是不是要往右转，对吧？蓄力在这儿，好，一压下来，左拳前撩，右拳上领，好，抬左腿，你再螺旋去跳，两手带动的时候，画力圆带动的时候，身法是不是会往左转？那小肚向左螺旋的时候，这个劲力是不是也会往左转？那你顺着这个过程，直接向左螺旋往左转，左手下压，右手拍，右脚是不是也能通过小肚的向左螺旋把右脚带起来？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就用了一种螺旋力，把右脚带起来了。所以你拍右脚是不是变得很轻松？而且你会发现，当你手在轮臂的一瞬间，左手落手的过程是一个由下往上蓬的过程，由下往上蓬的过程。那这个时候，我们第一个落的脚是哪条腿？肯定是左腿。大家可以看一下，为什么落脚重？这是第三个细节问题了。为什么我会落脚重？看到了吗？落脚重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右腿刚上去，左手压着左脚，就着急往下放。那当你这个下压劲儿来到左腿上了，右手又拍完右脚，又把右脚给摁下去了，所以两个下压力同时带着你的身体还没起来了就着急往下掉，那是不是更重了？我们再看，如果通过螺旋放松领膝，轻转身法，然后两手抡力圆。左脚为什么会落地轻？因为左脚在落地的同时，左手在往上捧，上下两边形成了一个对拉，所以这个时候在落地的时候，你的左脚落地就是轻轻落地。为什么？因为少了个胳膊的重量，所以落地会轻。那正好左脚一落地的时候，右脚刚起手，啪，击响右脚，我们就形成了很放松、很自然的放松下合。这就是二起脚的动作，需要大家把这些重点多记一记。动作比较难，但是呢，主要是因为大家原来做的身法和动作是违反了运动的规律，所以大家需要改的话，就是这个习惯不好，去进行一个这个改善吧。所以需要大家去长期的去调整自己的动作，尽力的运行方法。记住，重心在腰当螺旋上。